搁来看家己大埔6.4的大地震，台南南西有真侪人家厝损害严重，一个玉井是有真侪户的水塔倒去，到今犹原是无水通用，水公司是紧调水车来支援。今日玉井区的民众厝内面，除了房屋有一寡受损之外，楼顶的水塔算是这厝上严重的灾情。钢筋的脚都变形。嘉义大埔6.4的地震，已经造成南西区超过300栋的建筑物起用搭上红单甲黄单。虽然邻近的玉井区房屋受损较少，大部分是水塔倒去，民众无水可用，路面是随时会当看到吊水塔的画面。玉井茂名社区都有几排大约15户的厝，其中有8户受到影响。拿水桶啊，或者是那个保特瓶啊，这样现在水电师傅就是很缺啊。我后壁迄个水管大，我今日讲我就是叫人去甲撬开啊，甲封起来。啊，唔爱甲接啊，封起来以后，较袂搁动了，我就搁撬一盖好去。搁要找水电工来斗嘛，唔知要找到民国几年才找有啊。啊，我是有讲无水，会当去阮的合作中心用啦。因为而家一块仔囝尔啦，安尼我自来水我有讲，伊讲阮遮都足正常啦。公部门嘛赶紧调派水车来支援营运，除了房屋受损之外，农产包括枣啊、油桃嘛受损严重。拄好是新世纪的枣啊、油桃，受到地震害来害去的影响，就更严重。农业部是公告付下天然灾害现金的救助。就足严重，因为伊是左右摇晃，物件要生色啊嘛，伊大粒的地头海你摇顶头伊就落来啊。采收起来。对，因为即马是伫要收成啊。目前，玉井南化受到地震影响，住户自来水线长期较济，市府罗工桥嘛联络水电工会，调派水电师傅前往支援，盼望会当先稳定民众日常需要，一步一步恢复正常工。公司新闻郑云台南报道。